就结婚后吧。他不是答应我去度蜜月吗？就去国外旅游啊，但是他完全忘了这回事了。然后他不是经常出差吗？都不告诉我航班时间、航班地点，他不知道，他也没告诉我他飞哪里。然后每次都是我给他发信息，你安全到了吗？他连一句话都没有跟我回，然后是晚上回了一个字，他说到。然后难道他就有忙到这个时候吗？你说我在飞机上面关机的，我肯定不能回信息，对不对？然后我下了飞机，我得找车打车，然后去酒店还得处理很多的事情。到了晚上了11、2点到酒店的时候，我想起跟你发短信，我回了你一个字啊，但是我又不好意思打你电话，因为我怕打扰到你休息。我知道那么晚了，你肯定睡美颜觉了。我是不想去打扰你。问你一句话，我们都坐过飞机啊，下了飞机好像有很长一段空间可以打电话的。因为我托运啊，然后很多你别糊弄我们啊！你得先从候机楼里出来，才到行李提取处，走个10分钟一般都是常规的事儿。为什么不打个电话？我就是忘了呗。你知道不是我一个人在长沙吗？啊。然后又没有亲人，然后我发烧到了39度了嘛。啊。然后他连一句打电话都不会安慰我，他也说。你这也叫感冒啊？就说我矫情，你知道吗？吃个药，躺在床上休息就好了吗？然后他回来晚上跟我睡一块儿，我晚上3更半夜，我也不是故意咳嗽，然后咳嗽打扰他了，他一起来就瞪了我一眼，他就直接拿那个枕头就直接去沙发上睡觉去了，你知道吗？本来就是啊，他也没有考虑过我的感受。这个事情你也知道，但是我跟你说了，你3更半夜把我吵醒了啊，而且我在迷迷糊糊的状态，我不知道你是真感冒假感冒。之前因为很多的种种的事情，因为你为什么你每次都骗我，你知道吗？我在外面处理事情的时候，你说你流鼻血了，都是在网上截的图片发给我，然后你说你要吃安眠药，然后你说那个也是在网上找的图片，我回来什么事都没有，好多事情等着我在那里做，然后你通过很多的这种事情啊，我觉得你3更半夜把我吵醒了，我就当然拿这个枕头去沙发睡了呀。你知道第2天吗？第2天他一大早就走了，也没有跟我泡一杯温水，跟我说个安心的话，你知道吗？都是我叫了朋友直接陪我去医院，在医院打了2天吊针。他那2天从来没有跟我打过电话，也没有跟我发过短信，也没有跟我说过一句话，你知道吗？我出去了，我赶飞机出去了嘛。不是你赶飞机，你出去办事给家里打个电话的时间没有吗？因为当时我也可能在生气当中吧，因为我到头一天晚上没睡好。唉，行，这事儿咱们过吧。我这听着我也不觉得你们俩像夫妻过日子啊。接着说吧，还有别的吗？就是结婚后了啊，我不是跟一个男模拍照吗？他也没跟我说同意，也没有跟我说不同意。那我肯定是赚了钱，我就肯定是去了，是吧？然后去了，然后他跟我打了10几个电话，然后我也没有看到，然后我就立马回过去了。你知道他说什么吗？他说你是不是跟那个男模有就见不得人的事情？我当时特别气愤，你知道吗？我觉得他怎么可以这样想？就感觉我连一点的生活都没有了。你一说这个事我就来气，你知道吗？我并没有说叫你过去啊，我就是考验一下你，看你会不会去啊。因为这种事情我一直以来我都很反对你的，我不希望你去跟别的男模拍照，而且你穿的那么少的衣服，然后跟他合影拍合照，你跟那个男模发那种照片，关键是你还发到朋友圈里面了。你发到朋友圈里面，所有的朋友都看见了，我还看见有朋友在里面评论，这是你男朋友呀？你说我看着这种事情的，我能不生气吗？我肯定也是为我自己的事业着想啊，是吧？但是我和那个摄影师还有那个男模出来，你也没必要直接动过去就直接打人吧，是吧？还好我在中间去拉扯呢，要不然你们2个他们2个就差点打起来了，你知道吗？我就是过去砸场子的呀，我当时我就是气到这个程度了，我跟你讲。你以后还叫我怎么做人，还要我怎么在这个圈里面混了呀？我都感觉我的脸都已经丢光了，你知道吗？都没办法在这个圈子里混了。这是一个单独的事件，对吧？对。我想问的是说，他是仅对这一个男模你拍照他有限制，或者他不高兴，还是他会限制你整个的工作？就所有的男的。只要是男的，他就会这样子。平常的社交限制吗？就是结婚后他会限制我跟我那些朋友去交往。然后我朋友不是经常叫我出去玩吗？他都不让我出去。问题是你那朋友都是些什么样的朋友呢？都是那种浓妆艳抹、吸烟喝酒的，翘二郎腿。然后问你一个问题啊。你跟他谈了3年恋爱，他身边这些朋友你不知道啊？这是3年之后他们突然从地球的某一个角落冒出来的？不是，他是在不断的接活动的过程中接触到各种各样的一些人，你知道吗？那你如果是你真实的闺蜜、老朋友，我从来没有过啊。工作。你现在还工作？对。他限制你工作吗？对，他限制我工作。你不希望他再干模特工作了是吧？对。你让他做全职是还是不是？所以我一直在努力的去
应酬各种工作，然后挣钱啊。